气喘而短，咳嗽无力，2个方法助调理。很多人在流感好了以后，或者大病初愈时，常常会觉得身疲乏力、头晕眼花、气短而喘、食欲不佳，吃一点东西就会觉得腹胀，可能还会咳嗽无力，这其实是脾肺两虚了。可以取山药15克、太子参5克、杏仁8克、陈皮5克，一起来煮水喝，能健脾补气、润肺生津。还可以在医生指导下使用相关药物，比如鹿党参口服液，是鹿党参单药制剂，能补中益气、健脾益肺、滋补强壮。不管是放化疗后所导致的脾肺气虚，还是脾肺虚弱所导致的食少便溏、虚喘咳嗽等等，都可以辩证使用。您记住了吗？